在秘鲁首都利马当地时间7点的时候，凌晨5点半也发生了地震，侦测到的规模呢是5.6，目前传出至少有一个人受伤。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强震发生的当下，利马当地电视台正在录节目的主持人吓到了，赶快逃离现场。而在街上，民众呢也是惊慌的逃窜，住宅区的电力也是瞬间的切断。秘鲁当局就表示，这起强震呢震央是位在利马东北19公里处，深度116公里，属于中层的地震。当地呢是有至少有三栋的房屋毁损。从首都通往秘鲁中部的一条公路也因为落石塌方而中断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